就是上了幼儿园之后感冒啊比较频繁，然后老是频繁的咳嗽，咳的不是很厉害，但是就是偶尔咳一下，一直咳，就是没有好，就是过了很久了。这个小孩子出诊的时候已经反反复复咳了几个月了，主要集中在早上咳嗽，然后出汗的时候风一吹他就咳嗽。把手伸出来，真的，虚汗的时期，有没有出汗比较多啊？对，出汗睡前那几个小时呢，主要是这个头和这个脖子容易出汗。后面。这个小孩子主要是出汗比较多，舌苔比较淡白，是一个虚寒性的咳嗽。他这个如果汗不止住的话，他咳嗽是止不住的。你是因为出汗多所导致的刺激性咳嗽，就这样咳嗽。因为出汗的时候毛孔是张开的，风一吹邪气就容易进去，然后就会刺激喉咙，引起一个刺激性咳嗽。这种时候应该通过强表阳、固脾胃的方法来把表阳固住，把脾胃健运起来。第一步，通过补表阳的方法把那个汗给止住，然后小孩子咳嗽频率就会降低。第二步就是补脾胃，把脾胃巩固好，让小孩子能够吸收营养物质，自然而然就能产生一个强的免疫力，产生一个强的抵抗力，这样子才能断根，不会反复。